在湖南湘西大山当中自驾游的时候，看到一座山峰上面屹立了一栋建筑，仿佛呢是空中楼阁。我们在很多地方看到悬崖上面或者绝壁上面、山顶上面有建筑，普遍呢都是寺庙或者道观，而这里呢不是，是一位当地的男子用来居住的地方。他是整整花了30多年，在这个悬崖绝壁上面，或者说是在这个孤峰上面建立起了一座空中花园。这位男子呢，一生没有娶妻生子，大部分时间可能是用来打造他理想中的世外桃源。他不光是建造了这样一座孤峰上面的空中楼阁、空中花园，他也为当地或者说他所在的村落做出了很多贡献。我们要看到建筑就在那一块，真的称得上是孤峰绝壁啊！等一下走过去，在那山顶上面呢，有一座凉亭，争取也走过去，因为那也是老先生修建的。我现在是在村子的正中间，这里呢有一条河流，沿着村落穿行而下。这条河流呢叫做金络河，从而这个村呢也叫做金络河村。这条河流是一条与苗家相依相伴的小河，它是发源吕洞山西麓。叫吕洞山，不知道是不是跟吕洞宾有关呢？可以看到这个河流清澈无染，溪水甘甜，流进了这个金络寨，奔向了远方。它淌过苗家的稻田，与呆姨亲切的游玩。它也闯过苗家碾米坊的谷车，也乘坐过阿公灌溉的简车，更为苗家世世代代漂洗过绣花衣裳等等。这种大山里面的河流都是如此，或者我们经常说的各个地方的母亲河都是如此啊。看这条河流的水是非常大呀，现在是有自来水，以前我估计当地的村民很多啊，都会在这一块洗漱东西啊，洗衣服、洗菜。前方有一座桥梁，也是那位老先生组织人修建的。我看资料说，这位先生他组织村里修建了好多座桥啊，这个应该称得上是自古塔吧，也是这位老先生修建的。刚好在河流旁边，不知道是不是寓意呢？这个河流不要涨水啊。这边还弄了个水渠出来，就是从上面河流接过来的。这边叫做512桥，我们也可以称之为风雨桥啊。刚才我们说那个河流以前有人洗东西，那在这里呢，我们就看到当地的村民在这条水渠上洗东西、背篓，这种应该说是比较常见了。这一座桥梁和塔都是这位老先生修建的，不光是这一座桥啊，他还修建了其他的桥梁，就证明这位老先生为这个村里还是做了很多贡献的，也是我们值得敬佩的一位人物。那座建筑就在前方那个山顶上面，走过去大概得半个小时吧，看起来还挺高的。我算是第2次来这个地方，第一次是5年前，当时那位老先生还在世，那个时候已经70多岁了。后面应该大概是去年年底吧，我听说那位老先生已经去世了，就是他在早2年就已经去世了，所以我今年就再来看一下。他去世的时候大概是76岁。这边就是大山里面的农田了，基本上都是梯田的形式，这主要是为了防止水土流失嘛。因为山里面如果不弄成梯田，基本上土地没法平整。然后我们去太行山里面看的也是非常明显，太行山里面基本上是没有水稻田的，它都是干的嘛。这些梯田都是住在这个村里面的人们经过长时间打理、长时间弄成的。
我们从这边上去，开始上山了。碰到一条小狗，一直跟着我走呢。今天天气不错，大太阳啊，已经下了好几天雨，我也等了好几天。这边的坟好多啊，一路都能看到。胆小的人估计都不敢往这里走。这边好多坟是没有墓碑的，应该是属于老坟吧。像这些台阶都是那位老先生弄的，一个人花了30多年的时间，打造了一座空中楼阁，以及这些通往楼阁的道路。这条口一直跟着，不知道是不是跟上面有关。从村子里一直跟我走过来。这里有一栋建筑，这应该算是小庙了。周济万民，地可发千祥，土能生万物。财神、福神、庙神，这是3个神仙。这应该也是那位老先生组织起来弄的。这边是弥勒佛，1993年建造的，很早了，现在30多年了。去这个山顶是绕着这个山盘旋而上的，到了最前方会有一些比较陡峭的地方。这边还有个秋千，用铁链固定在上面。这位老先生，他总体的目标啊，是想把这个地方、这个村落让更多人熟知，想打造成一个世外桃源，一个花园型的地方，让大家来这里游玩。他的目标是这样的，所以说，在这个路上弄了一个秋千的形式，包括上方顶部有凉亭，都是这种目的。这一块就没有那么好走了，得靠着这个崖壁。这下完雨要小心了。这算是在这种绝壁上面开凿了一个道路出来。这些地方最好是天晴来，下雨的话比较湿滑，不好走。真的要在这种石山里面开凿道路，挺不容易的，挺佩服他的。主要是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打造的，总共大概是花了37年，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够做到的。等于呢，他是30多岁就开始在这一块修建了，快到一个平台了，在这边有2个方向，往左边就是去看那个空中楼阁那一栋建筑，他居住的地方。右边这一块呢，是去凉亭灯方向。我们先往这边走，在那个上面看空中楼阁，最后呢再爬上去看一看。在这里休息的时候，碰到一位本地的大爷，他应该是过来看一下，我估计啊，应该是现在的管理人员。他说上面门没有关，可以直接上去。往这边走。这里以前应该养过蜜蜂，这看得比较明显了。这也是他用石头堆砌而成，算是堆砌了一个小平台，把蜜蜂养在这里。
现在肯定没有了。这一块就比较惊险了，因为旁边就是60-70米的悬崖，要小心再小心了。有点像我们上次在贵州一个莲花滩那里走得很相像。我们要靠着这里面的崖壁行走，这都是老人在崖壁上面开凿出来的。为了安全，他在这里也加了一些护栏。这一块可能是相对来说他年轻时期开凿的。这些木头已经有点腐烂了，大家千万不要靠啊！看到没有，完全是在绝壁上面弄成的之字形道路啊！走这样的地方，一定要小心再小心。窄的地方可能也就10几20公分。这边还弄了拱门，挺有意思的，算是进入到一个新的天地嘛，并且还是水泥弄的。看这个墙壁，这些石头肯定是那位先生，那位老先生，他凿平了，然后堆砌在这里。不光是这个拱门，整个这个台阶，包括等一下我们看到那边的建筑，都是这样的。在旁边看一下这个崖壁，正常来讲是完全垂直于地面的，它就是在这崖壁上面弄了一个之字形的道路上来，全是这样石头铺下去，挺佩服他的。这边算是一个观景平台，弄了一个桌子，非常大的石桌啊，可以在这里喝茶休息，或者是下棋。这个是什么？大家看起来像什么？正对面就是那个空中楼阁，这看的是非常清楚啊，也让人非常震撼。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这边有个亭子，现在往上走，看看能不能爬上去啊。以前都是没有道路啊，后面徒手修了一条道路出来，挺高的，还真不一定能爬到顶。我在这里发现一根水管呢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水管都是埋在这个石头里面，大家猜一猜为什么？应该是当时早期的时候，从这边山顶上接水下去，或者说接水到对面那个房屋里面使用。那后期呢，他开始在这边修路，就把那些水管埋葬在这个下面。我上次来的时候，在那个山顶是看到有水的，这次过去，等一下不知道能不能还看到。这水管应该是比这条道路早了很多年修建完成。走上来了，我本来以为凉亭在这一块，结果没想到啊，应该是在这个顶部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我就不爬上去了，因为要到达这个位置还挺远挺高的，不好爬。我们就通过航拍看一下，现在看起来这个凉亭比较破，可能是由于时间的关系，没人上来维护，就有点破败了。最开始的时候应该是比较完整的。从那边下来了，现在开始去看一下这个建筑。这边整体的话修缮的比那边好，因为这边是最开始修的，然后是这边全部弄完，他才去建设那一边的。
刚刚看那个水管就知道了，那边有水管，这边也有水管，就证明啊，当时他住在这边，用水是从山上接过来的。当然也可能是后期接的，因为早期可能是去下面挑水的。在这边可以看到上面的惊险程度啊，那一块完全是属于绝壁的。还好了，它在这一块相对来说建了一个平台，就能够更好的走上去。天上万星北斗明，地下这已经看不到了，上面是赤径楼，在下面还有个小房子，应该是属于厕所，我们常说的旱厕。在这边看这个绝壁就比较清晰了，非常高啊，这一块都有50-60米，那加上下面可能是有100多米了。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旁边，这全部是用石头堆积起来的，以前就是一座突兀的山峰，四周没有道路，而是它经过日复一日、年复一年，把它修建完成。单单看这一块啊，都要很长的时间的。这个老人你认识吗？以前见过。以前见过。啊。今天他没在家，今天考茶叶去了。他已经去世了。没有。哦，又来了一个老人在这里是吧？对。哦。又来了一个70多岁。也是当地的吗？对。这位大哥说，现在这个山顶上面还有一位老人在守护着，并且呢，他在这里居住。我以为上面已经闲置了，没想到上面还是有人守护的，也是当地的村民。自从那位老人去世之后，他呢也会时不时在这里居住。不知道是不是刚才我们路过碰到的那位老人呢？走，我们上去了。看到这些，真的佩服那位老先生啊，非常的不容易啊。为什么会一直叫老先生呢？因为我上次见他的时候，他已经70多岁了，后面他是76岁去世的，称之为老先生肯定是可以的。这个石头都是要打磨才能放在这里的，不简单的。那这里算是一个小房子，也是放东西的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还有一些新的木头，就是经过修缮的。现在可能就是这个村里的一起维护这个地方吧，因为毕竟靠一个老人他是没法弄的。这看得出来，应该是去年吧。这边还有个小窗户，看看下面。我们刚才是从那里上来的，大概有20米的距离吧。继续往上走，到了这里，大家看一下，就非常陡峭了。特别是这一段是比较惊险的，如果没有这个栏杆，很多人是不敢走的。可能也就是当时考虑到他年纪大的原因，加了一些这个护栏。我猜想啊，后期这些护栏弄不好是村里那个帮忙安装的，因为他也为村里做了很多事情嘛。这里不好走归不好走，但是挺有意思的。我比较喜欢这样的地方，一般如果有栈道，我都会去爬。它这边有一个好处，就是本身山体就是这样的，像一块一块叠加起来的石头，从而呢，它弄道路或者说开垦出来，就相对来说好弄一点，挖出来直接砸碎就行，不像那些不规整的石头，要全部磨平就比较难了。旁边就是悬崖，这就是我们刚才说的，没有护栏，应该是不能走的。大家看一下，惊不惊险，刺不刺激？这是这边的环境，下面是一个峡谷啊。我们差不多就到了平台这里了。说真的，有恐高的人尽量就不要攀爬这些地方，确实挺刺激的。其实我也在想啊，
他70来岁还在攀爬这个台阶，了不起啊！你说很多年轻人都不敢走这些地方，而60、70岁的人走这些，还是像小问题一样。你像我之前在山西那些地方，看到很多60、70岁的人也是走这种栈道，确实挺佩服他们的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上面的建筑，大概是分为2层的。看这上面还用水泥弄的顶，这跟房子一样。因为整个这个山峰上面其实就是一栋房子，而且还分为2层，了不起啊！我们看到还点了灯。这我们又得说一下我们中国的基建，只要有人居住的地方，那基本上就能够通电的，不管在山的里面都是。这边锁住了，这应该就是当年那位老人居住的卧室。刚才我们在下面碰到一位村民说，现在还有人居住。我刚才看了一下这个缝隙啊，是不像有人居住的样子。那下位那位村民应该就是平时管理维护这个地方，他白天在下面干活，住的话应该也是在村子里面，因为毕竟这个上面现在用来居住，肯定没有下面家里那么完善嘛。这个电应该通了很多年了。往上走就来到了第2层，看到火盆、电饭煲、菜板，然后还摆放了一些神仙的塑像，有时候还会烧香，那等于这个上面呢也算是一个小庙。刚才来的那位老人应该就是上来点香的，我猜想可能是这样啊。这上面还有财神、弥勒佛都有。这一块是火盆，那么冬天冷的时候，当时居住在这里的那位老人，他可能就是在这里烤火，或者有朋友来这里的话，会在这一块聊天嘛。因为刚好这是一个房间，相当于是一个客厅。这里还有很多照片，那可能是很多人来这里旅游留下了一些照片。那这边呢是他的日常用品放置所在地，电饭煲、碗筷都在这里。这一看就是很长时间没有人使用过的痕迹了。这里有一个稳压器，很久没看到这个东西了。这可能就是早期电到这个山顶不太稳，那就必须弄个稳压器。我很多年前用过，以前学校的宿舍电压不是很稳，就买了一个这个。再过来一点呢，就是大平台，有个大的桌子，上面还有个太极图啊。这个阳台非常大呀，而且风比较大，站在这个上面视野非常宽阔，能够看到附近的风景。在这边有个假山，在水池里面。刚才我们在对面山上看到的水管，水就是通向这里的，现在没有了。我上次来的时候就会有水在这里，那现在没有水，就证明这里没有人居住嘛。因为如果他在这里住的话，肯定还做饭。再往前走，就看到远处村落的场景了。应该也算是一个传统村落。看村子里面的房屋，基本上都是那种老式的，几十年的，我估计上百年的也有。像这种新式砖块结构的房屋，没有几栋啊，大概就4、5栋左右。在这上面看风景是非常不错的，还有呢就是非常凉快，上面呢风比较大。如果是下完雨的话，周边都是云雾缭绕，就像看仙境一样。另外呢，我们如果在空中看的话，这个上面的建筑以及这座孤峰，就像是一艘舰船在大海或者是江河里面行驶，迎风破浪的行驶一样的，又有点像是一只脚踩踏在这里。我们在这里啊，其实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大自然是非常神奇啊。整个这一块呢，大山全部是连接起来的，
周边都比这一座孤峰高得多得多。刚好呢，这座孤峰呢是在这个山谷里面突兀起来，这确实是非常神奇呀，也比较罕见。可能是不知道多少万年前地壳运动变化的时候，这一座山峰是不是挤压出来的，这就不得而知了。我们再看一下这山峰上面的建筑，明显的看得出来，它这座山峰以前应该上面是比较陡峭的，并没有平面，而是这位建造者在山上面搭建了一个平台，就跟我们说的军舰一样，搭建上去了，然后才在上面建造房屋。可以说建造设计都是非常巧妙。那现在我们就来说一下这位老先生为什么会在这个地方建造房屋。我了解了一下，大概是说这位老先生年轻的时候是一名矿工，他在外地的矿上生活，干了很长一段时间，由于没有成家，就回到自己的老家。由于他没有成家，又是一个人，也可能比较喜欢隐居式的生活，于是呢就搬到村子不远的这个山峰上面来居住，然后就开始一砖一瓦的添加，慢慢的建造，最终呢花了几十年的时间打造成这个模样。据说呢他总共是建造了30多年，37年，其实也挺不容易的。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个环境呢都算是一般，比较艰苦。那在几十年前，这里的环境肯定比现在还更艰苦，等于是什么都没有，然后慢慢建造起来了。最关键的是，他建造这个房子基本上都是在绝壁上面开工的，比较危险。他尽管说是一个人没有成家，可时时刻刻没有忘记自己的村落。刚才一开始我们也说了，他时时刻刻号召村民一起修建整理这个村落，他也组织建造了好几座桥梁。他这个房屋可以称得上是空中花园、空中楼阁，他也想把自己的村落打造成一个理想中的世外桃源，起码他实现了一点点，让更多的人知道了这个地方，也知道了他的事迹。这里还有一个大喇叭，难道是有时候他会在这里放音乐吗？由于这里可能处在最高处，这里一放广播，村子里面可能都能听到。我猜想可能是这样的。我们往这边走一下，回过头去看看刚才的对面，这一块可以称得上是船尾了。如果站在这个地方啊，学影视剧的话，有一部非常经典的，那边就是我们刚才爬的了。手指的那一块是那个亭子的位置，可惜我们没有走上去啊，也可能是时间的问题。在这一块看到电线，我上次来的时候啊，这一块是有钢丝绳连接到对面的，当时的水管就架在钢丝绳上面。那可能是后面由于这上面没有人居住，那位老先生呢又去世了，那这一块应该就是落下去了，后面可能就收起来了。现在这下面呢还有水管，它是绑在那个栏杆上面的。这就是我们经常说的，一个地方如果长期没有人生活，没有人居住，那个房屋呢就败得很快，一样的道理。这钢丝绳看到了，收起来放在这里了。另外再说一个东西，你看这里有很多瓦，包括旁边的水泥砖，这些啊都是那位老先生从下面一步一步挑上来的，或者用肩膀扛上来的，等于这上面的建筑完全是人工建造的。可能啊附近的村民或者年轻人有时候帮过他一起弄，但这个上面大部分的建筑肯定是他一个人完成的。我们再说一次，他确实是了不起啊。那后面到了晚年，可能是60多岁或者是将近70岁的时候，他住在这个上面就不方便了，后面就搬到下面去居住了。我上次来的时候在这里还碰到他，简单的跟他聊了一下，他当时呢就住在这个桥梁的旁边。那现在他去世了，我就不把他的视频放出来了。到这里，这座空中花园我们就差不多看完了。这位老先生确实是了不起啊，向他致敬。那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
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